由卫生福利部主办的105年度全国社区发展福利社区化观摩会，初九早起是伫鹿港文创会馆来举行，现场是来了真侪贵宾，甲全国各县市的社区志工，规个场面是热闹滚滚。精彩表演是为这105年度全国社区发展福利社区化观摩会热闹来开场。卫生福利部社工司司长李美珍表示，面对着未来的小组化加个人化，福利社区化嘛变加愈来愈重要。我想，我们为什么要来办这个所谓的福利社区化的活动？我想，社区是我们社会非常重要的一个单元。我们每一个人都活在这个土地，在这个社区里头，尤其面对着我们副县长是医疗出身的啊。面对的这样一个少子化跟高龄化，未来的健康的议题是值得大家去关切。刚刚主持人一开始就说，我们长照2.0上路，未来我们希望，最近有一个博士说，我们人的寿命哦，不是跟他假巴黎啊，可能还可以活到150岁。既然这样，我们在社区里面，我们就要让他有活力。社会处长表示，社区的工作跟发展是非常的重要。尤其是咱彰化县的社区，每一个拢做到非常的好，是真值得骄傲。今天是我们全国的社区哈的一个观摩会哈，啊，各县市呢都有派员来参加，好啊，然后可以看到我们彰化社区怎么样的一个福利化呢？我们要让我们的长辈在地可以活化，能够健康。那对我们儿少呢，还是我们的儿少的权益，还是新住民，他们怎么样保护他们，然后让他们有一个就业的机会哈，让我们彰化越来越幸福。那社区是非常重要，是一个基本。啊，当然，这个社区人过啊足快乐，啊，彰化这块做啊足好。啊，所以这一次的全国福利社区化呢，委托咱彰化来办，啊，各县市都派员来参加。接下来将会到彰化县北优质社区来做观摩，希望借着优质的观摩活动，做伙来创造社区美好新家园。新彰化新闻蔡中青，鹿港采访报道。